男友不再讲寂寞诗杯稳仔陪，一三年港姐蔡诗贝出道三年，绯闻冠住电视城，绯闻男友的名单就有郑俊宏、温家伟、罗仲谦、陈展鹏等等。近日又有报道指蔡诗贝见正印男友麦秋成到内地工作，一时芳心寂寞之际，就找来同样绯闻多多、界女无数的26岁大妈周志文陪睇三级战争片《绝地战场》。散场之后，二人就各自驾车，但系返埋同一个地点，就系、是、周志文位于蓝田平田村的公屋啦。女方更加喺南方家过夜啊！诗贝妹妹小心男友见到报道之后呷醋啊！